随着轻轻的风，轻轻的飘，历经的伤都不愿去疼。我要一步一步往上爬，轻轻的阳光，不要一步一步往上爬，在最高点撑着叶片往前飞，小小的天流过的泪和汗，总有一天我有数部分的人都生活在越来越把自己困在自己的死胡同，生活在自己的一片自己的空间，很少有那一个交流。 My Talk 这一个时事清谈节目呢，我们希望能有来自于不同年龄、不同种族、不同阶层，甚至不同领域，不管你有钱没有钱，不管你会讲话不会讲话，我们都希望借着这一个相对于公开、自由、百花齐放的平台，来让你有机会去把你的要讲的话去说给大家听。My Talk 美里时事无所不是，每个星期三晚上八点，约定你哦。大家好，欢迎来到每个星期三晚上八点 My Talk 美里时事无所不是，我们听见你的声音。今天我们请到了沙拉越行动党委员会秘书和沙拉越行动党皮亚萨支部主席上议员林思坚律师，欢迎YB。YB 先和我们现场的观众朋友们拜个年，打个招呼。各位网上的朋友们，大家晚上好啊，新年进步，万事如意。好，在今晚节目开始之前啊，当然要谢谢 YB 林思坚在百忙抽空还来到我们的节目啊，和我们分享今天接下来我们要访问他的这个议题啊。在还没有进入这个专访议题之前，请容许我用一点时间谢谢我们的这个赞助伙伴 T Home 炫音乐工作室和 Synix Sarawak CCTV Surveillance System 的无私赞助，让我们有能力、有勇气走得更远，为你带来每个不同领域、不同阶层、不同的声音。啊，其实除了这一些，有一些你没有听到或者没有留意到，甚至可能有某些人不想你听到的声音，在 My Talk 美里时事无所不是
这里，我们都一一为你送上他们的声音。啊，好，今天啊，谢谢 YB， 谢谢我们请到 YB 来这一边，主要就是因为在上个月，我们美里啊很出名，我们发生了一件震惊全马来西亚的案件啊，容许我 YB 在一点点时间，为我们的现场观众朋友来 study 一下 ，review 一下这一个案件的背景啊，在2021年1月8日下午2点多3点，其实。在美里的这个市区警察局呢，就有一名未成年16岁少女，因为涉及这个网络赌博案件，啊，怎么样的网络赌博案件？就是 Internet Gambling Judy， 等一下我们让 YB 更来更进一步解释啊，被扣留在市区的警察局，然后在隔天凌晨，就是1月9号凌晨5点多左右哈、啊，就被一名掌握了扣留所钥匙。啊、有扣留所钥匙的男扣留犯强奸、okay? 在同年1月16日，这名受害者就和受害者的父亲陪同之下，在上议员我们的 YB 林时间律师和他的特别助理罗丽媛律师和沙拉月社青团团长徐立根先生的陪同之下，去到美里市区警察局报案、啊、进而揭发这一起令我们震惊，马来西亚，我看，开国以来应该第一次发生过这样的事情，在扣留所里面竟然有16岁未成年少女被强奸 ，OK， 然后呢，这一件事情接下来这名19岁的惯犯哈、啊，这一个惯犯就在刑事法典3761条文下被控，罪成的话可以被监禁长达20年和鞭笞。此案件在2月9日。美里地庭进行判决，由于这名惯犯他选择不认罪，因此此案将进入审讯。同时在同一天，两名市值，就是当天晚上看守那个扣留所 lock up 房的那两名警员，也在儿童法令和交替的刑事法典下被控啊。另外补充一下，就是在前天2月15号，根据这个 NST New Straits Times 的报道，穆吉阿曼廉政和标守遵守标准局，就是 JIPS 的总监 Zamri Yahya 也发文告指出，他们已经展开了纪律调查，以鉴定这起案件当中疏忽和犯错的行为。他指出，除了会对两名警员采取纪律行动之外，也会对另外11名涉及疏忽和怠忽职守的这个高级或低级警员采取行动，他们分别将面临降职或革职啊，降职或革职的处分。OK， 应不应该我不懂，我们问律师。OK， 来，接着我们进入今天的案件。震惊全马的未成年少女在扣留所被强奸案件 ，YB。OK， 说、YB 就是这一起案件的代表律师嘛 ，YB。啊，算了，算是代表受害者。Okay, so、在我还没有开始了解这整个案件，老实说，我今天对不起观众朋友，可能我的访问会进行不是很好，因为老实说，我每次讲到这个案件，我个人是非常堵拦啊，因为这样的事情竟然会发生。OK， so 来，我们我在我的资料那边看到了 YB 在1月16号，受害者在他的父亲的陪同之下、去找 YB 啊，你带他们去报案。说、是案件的发生是在1月9日凌晨，对。哎，为什么拖这么久才报案？1月8号，她这位少女是因为涉及网络赌博被逮捕，她就被扣一个晚上， okay. 所以事情不幸的事情就在1月9号的凌晨发生。那么我应该是在1月12号，就是该名少年犯被控的当天，1月12号。3天过后，然后可能要做 medical check out、身体检查等等，那么调查，那么我有人家联系我，但是当时我还在隔离，在 quarantine， 所以我不能够跟他们见面，所以我说，要不然就我星期五出关嘛，那天12号是星期二，所以我讲这样子就15号你来见我，所以呢家属他的家人父母亲在1月15号到我的办公室找我。所以是这样，1月16号我们准备好了过后，我们才去啊警署报警。哦、所以这个是整个的我被接触的流程了、啊。OK， 所以我在这边我想问更清楚一点 ，YB， 就是说哈，
这名受害少女事情发生是在1月9日，然后她1月9日过后，她被扣留了多少天？其实她第二天就放出来嘛。这个男扣留犯啊，他是在1月12日被控上庭，说在9号到12号之间，这名受害者在哪里？他本身还是在扣留所，还在被扣留着，还是已经出来了？没有，已经出来了。据我的资料。他已经出来，在第二天事情发生的时候就已经出来了。所以他有去做 medical checkup， 有去 on the spot report 了吗？当时是由里面的其中一名警察报的案，针对里面发生这个令人哗然的强奸案，另外一名警察接获他的投诉过后，警察本身报的案，所以其实基本上他们是有进行调查了，所以为什么1月12日才会提控？那么当提控的时候呢，该名少年犯呢，是认罪的，但是前几天大家也看到，他就已经改口不认罪了。所以在节目刚刚开始的这一边，我就接收到一个 information， 来自 YB 的一个information， 是比较令人还振奋人心一下，比较正面的，就是原来还有好警察啊，是警察去报案的。OK， 我为我之前的一些偏差道歉 ，Sorry， 原来还有好的警察。Okay， 有说是有警察带受害者去报案，对对，所以这个事情才会爆发出来。那么在爆发过后呢，就提控，在12号提控，然后14号呢，这两名就是坚守这个扣留所的警员，就被停职。那我们是在16号报案的，就是要揭发这起事件。我相信要不是受害者本身在1月16号在我们陪同底下报案，这件事情根本呢是不会暴露在。阳光底下，可能会扫入地毯中，所以也不会延伸到后来有警察被提控。那么还有最近的，就是前天的，由这个 GIPS 来公布说有11名的警官会受到处分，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所以为什么呢？当我在会见他的时候，1月15号，我就说我帮你们准备 ，OK， 然后去报警，让他进行彻查。那么之后才发生了，你知道 ，CCTV 不能够录制。有 CCTV， 但是没有好录制的种种的舞弊的事件，是暴露在人民的眼前，所以令我们感到非常的震惊之余，也感到不可思议。其实哈，我要跟观众朋友来讲一下哈，刚才那10分钟我们一直听到警察 OK， 我们没有针对我个人我没有针对警察啊，我对警察有不好的印象，那个是我个自己的事情。但是这一起案件为什么一定要被摊开来讲呢？因为第一个问题来了，为什么16岁的少女 OK 被扣留，然后没有人陪同？根据儿童法令，未成年少女被扣留 ，OK， 一定要有同性的警官及或以上的警员陪同。说为什么这一个16岁少女会被扣留在我们梅里市区警察局里面，然后没有人陪同？然后第二个问题，又为什么会有一个19岁的惯犯？到底他是什么惯犯？他是惯了一些什么样的罪犯？啊，每天打架。他每天赌博，还是他每天做其他，每天强奸啊 ？Sorry， 不可能。OK， 我们来问YB 啊，到底这件事情是为什么有可能会发生呢？很令人想不到，想不到头脑，摸不着头脑，匪夷所思，不可能的事情。其实警方可以调查这个少女，她涉及玩赌等等是没有错， okay. 但是我认为不至于将她扣留在扣留所过夜。其实这个案件不是什么很大的案件，打人杀人要很长的时间去调查，所以更何况她是一名16岁的少女，所以我认为其实是不需要扣留的。而且他们主要的原因是扣留她一天，然后第二天放人，因为如果你要延长24小时，你要申请停令，所以呢而且在这个扣留她的时候也没有根据儿童法令第85条2001年儿童法令第85条，来有进行符合这个儿童利益的这个扣留所，所以才导致这个事后这些事情的发生。那么这个少年呢，据我的资料显示，他好像是惯犯，那么涉及收贼赃或者偷窃了。那么他在12月31号2020年就已经跟另外一位嫌犯控上庭了。
那么当时他应该是被担保外出，但是我的资料显示他应该是没有钱或者没有担保人愿意担保他，所以他是扣押来庭审，因为他对他十二月三十一号这个这个案件的不认罪嘛，不认罪一般上都担保，但是他可能没有钱交保，所以他就被扣留。所以为什么他会在里面一直到一月九号放下这个案件？而且再提到说，因为目前是这个疫情期间，那么要把他收押在那个我们兰比的这个监狱里面呢，要有一个 COVID report， 所以这里面也耽搁了，就是他的 COVID test 的 result 还没有出来，所以是这就可以解释为什么他在里面这么久，啊， okay. 所以这个也又暴露出，在效率方面出现了一些问题了，啊，因为你警方要移交给兰比尔 prison 的时候呢，他必须要是一个 negative 的这个 COVID 啊的 result 要出，所以那个时间可能耽误太久了，所以他也待在里面，所以呢，这事情就在这样子发生了。可是我本身是听说看报纸啦，这个我没有乱讲，我看报纸说我们 SDMC 的那个 COVID test 应该是很快的，不是？好，这个不在我有耽误啦，可能这个是我们的资料，因为很多人会问为什么他会在里面这么久嘛，这个少年犯嘛。然后我还有一个最大的那个疑问，其实就是为什么在扣留所里面，YB 可以来告诉我们一下吗？在扣留所里面，为什么一个惯犯啊，扣留犯本身会有钥匙？这个就是要问那两名失职的警员，其实是不可以的。那么根据我们的资料是，就是说这个钥匙是放在那边，让他咎由自取。所以他拿到的那个钥匙就是开那个少女的。这样受害者当时为什么要离开他被扣留的那个房间呢？因为他的牢门没有上锁，这个也是疏忽啊，所以他可以进出自如，又可以咎由自取拿到钥匙去开这个锁。受害者说，受害者，受害者是被开门了，那少年犯的他是被叫出来的，少年犯的牢门是没有上锁的哦。所以他拿到的钥匙，轻而易举拿到的钥匙去开他的门，然后把受害者叫出来。他是 offer 他上洗手间了，要不要上厕所了？啊，所以就在牢房里面的厕所干下这个案件。哦，说、okay. so, 经过 YB 去报案揭发，然后过后在这个过程才发现到当时梅里市区警察局是有 CCTV， 所谓 CCTV 就是监控系统 surveillance system 啊，是有 CCTV， 是 working 的 CCTV， 但是没有 record， 就是没有存档，没有存底。对对，这个事件真的是让举国哗然啊！为什么？因为平常我们的普通老百姓，如果我们家里盗窃、进贼的话，我们的办公室的话，警察来彻查的时候，看到你有 CCTV， 就一定跟你讨那个讨那个 recording 嘛。如果你没有录的话，或者录到不好的，反而还会给他臭骂了一顿嘛。但是现在他本身自己有这一个机器，但是却无法操作，这个监中我认为是存在很大的疑点。所以为什么之前呢，我已经致函给全国总警长，要求一个 forensic investigation， 就是要有一个科学见证，有没有任何的人去 tamper， 就是去干预这个电脑设置，那么故意弄到它无法正常的操作。但是目前应该是没有什么进展了，但是我相信这十一名警官被对付被处分呢，也跟这一个闭路电视哦失效的事件有相当大的关联。讲到这个 CCTV， 这个是根据我自己的房间调查了哈，我可以给现场观众朋友们知道一下，在我还没有想要出名、想要做这个网红之前，其实我是做 CCTV 啊，所以 CCTV 我蛮熟，所以我去打听了一下。据我所知，这个也不需要打听，这个是报章拿出来的资料。在2019年，由前首相署法律事务部长，就是已故的 Dato Sri 刘伟强在任的时候，当时的西蒙政府内阁已经批准了7300万令吉，用来提升全马来西亚所有的那个警察局里面的监控系统。说钱到位了没有，万不哉，我不懂。
OK， 反正是批准了。但是过后因为我不知道钱有没有到位，所以我就旁敲侧击，我就去问一些行家西马的那些 supplier。 据我所知啦，梅里的这一个我们市区警察局的那个新的监控系统，其实在案件发生之前，就是去年的12月到1月之间已经 upgrade 好了然后有没有 operation 我不懂，所以为什么 upgrade 好了不能去 operate 呢？这个对我来说也是很奇怪的一件事情，因为以超过五年工作经验在相关行业，就是做这个 civilian CCTV 这一行，我的经验告诉我，装好了挖拉了 wire 要给它跑要给它录，应该是一天的事情，我不懂为什么做不出来啊。等一下我们来问 YD 看。所以我认为这是有干预的成分，有故意导致它无法正常的录制的这个因素存在，所以我们必须要彻查到底是谁做的最后的保养，是谁安装的，因为它一定有定期保养的嘛，它一定有这个有关部门的警员去负责的。所以我在这边想问，这个要彻查的。对，我想问 YB 一下哈 ，YB 说这一个事情方便我不懂，如果我有问错，说有 touch 到关于案件的那一个prohibited part， 请 stop 我。就是在这一个事情里面，这一个旧的那个 CCTV， 它到底是坏了还是被破坏了？是这个是要当局要给我们一个说法嘛？他是说只是录 real time。现况没有把它存档，这样在这样的情况之下 YB， 我们可以发一个 charge， 就是要求调查 supplier， 甚至是这个维修商，因为一定有人这个就一定有人去上那个工来做啊。用我们平常讲的话就是上工， 对，有 contractor 就上那个工来做，这样他上了工，每个月他拿了钱，难道他不用去 maintain？对，所以这个里面当然也有这种，但是内部它有一个部门也复杂，就是负责这些 logistic 的负责这些后勤跟技术，就是可能是 treasury 科技的，它应该是叫 bahagian pengurusan 行政方面或者 logistic 后勤部，所以它是有这些警官负责的，因为它要保养警车啊、巡逻车等等所以它这些仪器都有一个相关部门跟警员负责的，所以我相信这十一位里面也包括当中负责这些电眼监控的这些流程没有去确保它正常的操作，所以但是他们可能家丑不可外扬，他没有公布这十位的名单了，不过我们也很好奇，所以我是等国会召开了，因为国会现在又紧急状态不能够召开，所以要不然的话我可以提问，那么呢相关这个内政部就要回答我就提供这个名单，到底这十一位警官是谁意思就是说，其实我刚才接下来我还想问我们的YB Allen 果然是律师不用等我问他就讲了，说就是这十一个警员里面到底有没有包括负责这个 Bahagian Bolehan 还是这个 Bahagian Amin Pengurusan 我们也不懂，我怀疑是有啦，但是因为这些名单不他没有公布他也没有说谁是谁所以我们也查不到但是我有呼吁要提控你不是只能够内部处分，革职也好，或者是降职也好，你不应该只是内部处分，你应该提控他们，用刑事法典控他们上庭，因为他们既然可以严重到被革除警队以外，或者被降职的话，那么肯定他们已经犯下了刑事罪案，那肯定要把他们提控上去给做一个交代。如果提控呢，他们的身份就公开的了，就像连前面两位警员被控的话，那么我们就知道他的身份、他的名字、他的年龄要不然之前大家都不知道。可是这样讲的话，我们到目前为止，我们都不知道这两名被提控的警员到底是在睡觉，晚上睡着了没有拿锁匙，那两个还是到底是谁，我们也不懂。这个到案情进入因为现在他们有律师，他们有他们不认罪，他们要求审讯，所以在审讯的过程中。就可以一一的暴露出来。所以在我有限的这个法律知识范围里面我的理解是这样子，就是说他由这个 AG 总检察署去负责提控他们，然后他们受控，他们可以选择不认罪，然后整个案件就进入审讯，就要找证据说不管我们事情，就是我们不可以以第三方YB， 我的问题是我想知道我们可不可以以第三方人民的那一个立场去控告今天的政府，你没有把这个东西做好，你危害到我的人民的利益了，就是你令到一个16岁的少女无辜被强奸了，我告你可以吗？
这个控告关系到社会治安的案件，嗯，比如说谋杀、杀人、强奸、绑架等等，都是由国家的律师啊，我们叫，就是 AG Chamber 律政署去提控。那么如果个人的行为多数是民事案件，就是要去索赔，要求赔偿。所以在这个少女的案件上，我们也会可能考虑民事诉讼。但是民事诉讼呢，要取决于到底这个 liability 这个责任有没有被 establish。所以现在这个案件还在审理中嘛，所以我们在 liability 那一个 part 要有把握先，我们才能够进行索赔。索赔就是说claim compensation 啦，就是说民事的话，个人就可以采取行动，但是关系到社会秩序治安的案件，都是由一律是由国家的律师去提控。哦，这样子的话，这样其实我们这样讲，老实说听起来有一些有一些灰心。这样就是说，我们明知道这个东西不对，我们还不能做什么，就只能在等着看 AG Chamber 看要不要控告他，或者是怎么样控告他，又或者是如果他控告他的时候不像我们讲这样打架不出完全力，轻轻盖他两巴掌放他走，这样我们可以做什么呢？所以是很重要。所以为什么之前我一直公开呼吁施压，甚至我联系了全国的检控主任，因为我害怕他没有提控嘛。他如果不提控，我们也就不了了之了。对。然后他提控之后呢，我们还要监督啊，要确保他是有素质的提控，quality 的提供，那么也是要有非常经验的主控官来主导。所以这一次我很幸运，我看到是来自古晋的一名非常资深的这个副检察师来负责这个案件。所以为什么我们在强奸案里面，我们是成为这个受害者的旁听律师？那旁听律师最主要是确保获得公平的审讯。当然我们也要尊重被告人的利益，他一天没有被治罪，他还是清白的，这是基本的法律常识。所以这一点呢，我们就相信，我们相信副检察师应该是可以很好的完成，或者是履行他的责任，这个就诚信的问题了。那么我们也会继续的去监督。那么社会上的声音呢，也可以是一种舆论，可以是一种压力，可以是一种推动力。所以为什么我之前有呼吁说大家要勇敢，大家要发出这个声音，民间的力量很重要。所以导致呢当局他会感到压力，那么他必须针对。所以我其实是很意外前两天有11名警官被处分。其实 I never expected that to happen， 我没有预料那个事情会发生，但是有可能基于这件事情已经获得不管朝野也好，民间团体 NGO 出声，所以导致他们。而且近期呢又有很多的路障，就是说 roadblock 的这些警员涉及性骚扰我们的女生等等，所以呢这些妇女组织等等也发出了声音。所以我看这都有关联的，那么才导致他们呢去认真的办理这个案件，那么对这些警员警官采取内部的处分。所以根据YB 林思健律师的说法啊，这一个民间监督力量很重要，我们也可以用我们的这个舆论去施加压力给政府。所以就打断一下来给 YB 喝一口水缓和一下，我趁机会呼吁一下我们的、因为我不知道要看着你讲还是要看镜头啊，都可以看镜头可以看镜头YB跟我们的现场观众朋友来呼吁一下啊，多把现在你看到的这一个视频分享给你的朋友，你除了按赞，其实你可以把它分享出去，通过你的面子书分享，通过你的 WhatsApp 分享都可以，让更多人来知道这件事情，让更多人来讨论这件事情。说到这个舆论压力，其实我前几天对不起啦，就是新年农历新年期间，我要跟被我打扰的那一个朋友对不起大楼不好意思啊，因为年初一我竟然去跟人家讨论，不是拜年，我跟他讨论这个案件啊，说从那个我们讨论当中，我得到一个资料，其实就是在2010年到2017年当中啊，我们马来西亚才多少年？8年，2010到2017年当中，在马来西亚扣留所里面死亡人数高达1654啊！今天我出自 MyTalk 出自1654，观众朋友记住这个号码。8年里面死了1654个人在扣留所，代表着什么？每一天有2个人在扣留所里面去世。OK，
这是一个非常惊人的数目。为什么这样说呢？警察每一天在现场观众朋友，我也是爸爸 ,YB 也是父亲啊，很多观众朋友自己也是父亲，你们还会跟你孩子讲，哎，你不听话不做功课警察抓你哦？不会，你一定不会这样讲。今天2021年了，警察是保护我们的生命财产的人 ,OK? 但是今天你有问题，你发生送到去扣留所，然后你竟然在里面受到侵犯，受到伤害啊，受到各种的任何你想不到的事情，还会被强奸，那接下来怎么办？对对对对啊，我记得 YB， 我们之前其实政府有一直说啦啊，之前哪一任政府我也不记得了，一直换政府换到 blur 了。OK， 总之之前的政府有讲过要成立这一个独立调查委员会，所以这件事情其实是怎么样了 ？YB 还是这样子说，这个独立调查委员会有用的吗？其实刚才你讲到，就是扣留所里面所发生的这些暴行，或者甚至很多扣留犯之前也发生，有一个印度犯叫骨干案件等等，这个是屡见不鲜的。那么，所以我为什么会一直在灌输我们的人民必须掌握基本的法律的知识和法律的常识？一旦你被扣留，你要让警官知道你是有这个法律知识的。第一，他必须让你通知你的家人或者通知你的律师。在这件少女的案件里面，那一位那 arresting officer 我们叫逮捕官，也没有做到这一点，所以我相信他也是会被处分的。他必须通知 guardian or parents， 因为他是未成年，他必须让他通知他的家人。任何人被警察逮捕，都有这个权利。第一时间通知，而且一般上他会叫你签一张纸。就说我那案子应该是我已经交代了，让你通知家人，你签一下证明一下，我这个警官已经把工作做了。那么如果你没有联络是你的事了，所以你自己被逮捕，你要知道自己的权益。一旦你知道掌握了自己的权益之后呢，那警官他办起事情来呢也比较战战兢兢，他也知道你了解了解这个法律的这个权益。另一方面，近年来可能也有一些改进了，就是这些警察在警局里面打人的事件可能会稍微减少一点点，如果跟过去的比较，但是可能也有些人是沉默的，他不讲出来。那么我甚至也接触一些人在里面被打了，然后我要叫他去验伤，他有验，但是验了之后呢，他不敢去举报，他害怕秋后算账等等。所以为什么我一直鼓励，如果我们面对你要发出这个声，要不然你今天遭遇你不幸中你很幸运的活下来，可能没有打到很伤，那下一次可能你的朋友你的亲朋戚友也被虐待啊在里面。所以而且你犯的罪是很轻的罪嘛，所以他们是不可以施以暴行的。所以这个是我认为我们必须要有法律的知识，一旦我们有了这个之后，警官他也会比较小心处理，所以这个是我要交代的。就是刚才 YB 说哈，我们每一个人其实都有权利。我们在被扣留的第一个时间，我们可以像我刚才这样要举手啊，所以就举手要求我要打电话给我的不一定是爸爸妈妈，因为你可能已经成年了，可以要求打给律师。可以像香港做戏这样的，我要验伤先，我要拍照我身体，这样有这样的吗？没有，你可以，其实你可以不回答问题也可以的啊。是，你想我留在法庭，在法庭上回答也可以的。所以，如果我们拒绝回答任何问题，一直到我们的代表律师来，他没有权利，我们都可以。基本的要回答啦，你住哪里啊？你姓什么？这样啦。OK。但是我涉及到案件里面呢，你认为你有权利不回答的，留在法庭里面说。那么其他的事情就让法。很多人有一个这个迷思，就是我被警察抓了，就是有罪了。其实我要再一再强调，今天早上我还接到一个，就是。Traffic offenses 就是 road accident， 他讲警察说我犯错，就好像是下判了，其实不是这样的。警察的工作只是 investigating， 这时候我们叫他们 IO investigating officer 调查罢了。一个人有没有罪是由法庭说了才算，所以我们不要两个东西混淆在一起。如果一旦我们有这个理解能力之后呢，我们就自己比较理智些。所以很多人说警察我有罪了，我收买结账我有罪了，其实有没有罪不是警察说，他只有权利调查，然后他让律政署控告你，
那你还可以 defense 啊，还有律师可以辩护，法庭才判你有没有罪，所以这个要很重要。第一，第二，他只可以扣留你24小时，超过24小时，他必须把你带上推事庭。在法庭上面的时候，如果你有被受伤、被打，你有权利跟推事、跟法官讲话。所以你要知道你的权利，就是如果我今天被抓，我明天被带上庭，还要extend， 要再抓我多几天，要 remand 我，我还是可以举手，我中打的啦。对，但是很多人不知道，他被带上法庭的话，或者可能他还没有被带，还没有被带出法庭之前的前几秒钟啊，又亮亮啊，亮在干嘛亮啊，所以就被吓到了。其实他可以讲话的，而且一般上现在，有些法官也会问你了。啊，ada sakit ga, ada cedera, 你有生病，你人不舒服，法庭会谕令警官把你带去医院看病，所以这是一个人的基本权益。所以大家要知道，啊，如果你第一时间有通知你有律师的话，那可能整个事情就不一样了，啊，那么你的律师就会联络警察 ，OK， 这个是我的啊，我的客户，啊，有什么事情啊，所以他们就会比较小心翼翼一点了。我认为，那如果你不知道的话，就贪你无知，啊，就什么都，就可能比较会乱来了，可能有滥权的现象发生。对，像我们看回这一个今天这个少女被强奸被侵犯的这个案件哈，其实像她的情形，我们 just imagine 啊，如果我现在误入歧途，我当然是做不好的工，她的确是有涉及这个网赌 whatever 啦哈，说他当时被逮捕的那一个同时间，他可不可以拒绝跟警察去上这一个我们叫猪笼车这一个扣留所，可以吗？他一直要留在原地，等到他的律师或者是他的监护人，或者是像 YB 刚才所说的他的 guardian， 因为他未成年呢，我就要等到我爸爸来，可以吗？其实你可以要求，但是这个在法律上不一定可以了，他可以逮捕你的。哦，他是可以 arrest 你，把你带去他认为一个不是他认为，其实就是带去警察局。对对，他可以的，他有这个权利的。逮捕跟调查跟 remand 其实是警方的一个一定的权利。嗯，所以为什么有时候很多人来找我说啊，我是清白的，我为什么找？但是有时候，因为警察在查案的时候，他都不可以放过任何的嫌疑嘛。嗯，所以我说，如果你是清白的更好，你就给予全面的合作。嗯，那么让他完成这个调查的工作。所以有时候是必须，他也不会贸然去逮捕一个人呐、啊，一般上呐、啊，他一定掌握了一些情报或者一些嫌疑，他才会去做的。所以如果你真的是完全是无辜的话，你可以去配合、啊，那么可以，我可以通过律师要求把扣留这个 remand order 减短了、啊，都可以的、嗯。但是你要通知律师，有时候我们做律师的，这顾客来的时候，哦，已经 remand 了 ，remand order 已经给了4天了，那家属才来找我们。那就要等4天过后的第二次的扣留令的申请的时候，我们才能，所以第一时间必须通知你熟悉的律师，这样才能保障你最大的权益啊。这个是一个一点点法律的尝试了。我觉得这个很重要，就是再一次呼吁观众朋友哈、啊，跟你的身边所有人你认识的任何人都好啊，告诉他们有犯任何的错误、任何事情，如果真的有警察，意思就是有警察要求你调查啊，陪他们回去警察局，去 go ahead 没问题，但是请通知你的家人或者是通知你的律师，对，在最快时间，至少他们知道你去哪里啊。嗯，因为现在在梅里还可能好一点。但是如果在这个彭林苏拉，我们叫西马半岛，可能你今天可能在嘎将被捕，可能他把你带去Clan， 你不知道啊，所以你家里的人会忙到团团转啊，所以这个很重要，这个很重要啊。对，那么警方有义务，让你有机会通知家人跟律师啊，这点所以我们都要掌握了。这样子 ，OK。看回今天的这一起案件 ，YB， 我其实是就是真的是我还是很奇怪的一件事情了哈、啊，因为在房间在外面路边社哈、啊，我们讲的这个沟渠旁边有很多人在传各种各样的谣言 ，OK， 说每个人都很奇怪，为什么在扣留所里面啊是 unlock 的，就是门全部没有关？其实梅里是这样子的嘛，我们梅里就真的是这样子，还是不是这样子？到底真相是怎么样？照他的指南，内部的工作指南，我相信那个 cell 啊，就是扣留牢房啊，必须是上锁的。一有扣留犯在里面，你必须把它上锁。
那么如果你要如厕要上厕所的话，你要要求就是执勤，所以我们为什么会有派两个警察那边执勤呢？现在我们不管是男的女的了啊，就是所以他们的任务是在里面执勤，不是去到外面看不到里面的情形。那里面可能发生打斗事件呢，那第一时间有警察在啊，所以你要出来上厕所，你要跟他要求，那么他会开了，他会确保把你送到，要不然会发生潜逃的事件等等嘛，对不对？所以这件事情是可大可小的。今天强奸案，那哪怕有一天可能跑了出来，去的那个枪械房间拿了一把枪出来，或者去那个证物房把证物破坏等等，所以这个事情很严重的。所以为什么呢？我觉得 Gips 这一次是做得对了，就是将这些警官跟这些警员内部处分，所以他们没有把他上锁，所以让他自由进入出入。讲到这个 Gips 哦，访问律师真的很爽，因为什么？外地已经讲到我要讲的地方去了。Okay. 讲到 Gips， OK， 我们就讲回这一个Gips， 它其实和我们之前有提到的外地，就是这一个IPCMC 独立委员会有一样的功能，还是完全不同的东西。IPCMC 这个事情，其实在刘伟强担任首相署部长的时候，我本身也参与过两次到三次的这个研讨会。那么当时我们也叫了律师工会的代表，也包括警方，因为他是。conflict of interest， 它是那个利益团体嘛，因为这个 IPCNC 的成立就是主要针对它嘛，对，所有的人都有来讨论，当然有很多不同的意见，民间的团体、人权组织，当然是要一个全面有牙老虎的 IPCNC，对，但是对于警方，对于警方，他会认为我受到侵犯，为什么你要成立一个委员会来专门应对我？为什么你要专门对付我？所以他们会认为受到侵犯，所以为什么监中有一些的拖延？但是现在换了政府，其实他们也是有，但是他们已经做了很大的让步跟修改。所以其实 YB， 你是说，其实在这一个2019年7月18日由这一个已故的都是刘伟强提成的，在下议院提成的这一个IPCMC， 用华语跟我们的现场观众朋友来补习一下，就是这个2019警察投诉及行为不检委员会啊 ，IPCMC 是最终没有成功被成立到的，没有遇到了很大的阻力。那么我主要要讲的就是。我们缺乏这个 political will 了。我们要推行的时候，你遇到警方的阻力，你就不推行了。那么你很多的法律的成立，你也遇到很多利益的团体也跟你讲啊，哎，这个时速可以200啊，100啊，或者在咖啡店里面应该要抽烟才对啊。但是你在推行为了大众更大的利益的时候，你必须要有这个政治的这个决心去推动。所以在这一方面，我们在监中也面对很大的反对声，警方内部的不满等等。所以为什么监中有些拖延？那么现在也，我相信新的这个法案呢，还会提成，但是已经做出了很大的让步，已经做出了很大让步。让步是让步给警察，还是让步给？让步就是说，可能这个 IPCMC 已经改名了啦，我不懂叫什么，就是也是一个委员会，可以去彻查，但是没有这么大的权力了。好，已经变成没有这么大的权力，没有这么大的功能，所以就导致可能，所以这个是一路来延伸下来整个制度的问题，让我们。这个警队真的是要有一个 total overhaul 了，让我们人民能够重拾对他的信心。当然我们不是说所有就是坏的，我们也有好的，但是我们不允许一些坏的苹果在里面，这打击了整个警队的声誉跟尊严。所以就像这起事件这样，我们有遇到好的警察，但是我们这个坏的警察，我们必须要勇敢地发出声音去让这些事情能够获得纠正跟改进。所以为什么该名少女，我也是很感谢她，她勇敢去打出来去揭发要不然的话，她你想，如果她本身不敢，或者这件事情我们也做不到很多，因为要取决于她。所以为什么我说需要大家的参与去改进这个社会。在这一既然 YB， 其实我还想讲一下关于警察的这一个形象投诉问题。不过既然 YB 刚才有讲到这个受害者少女啊，在这一边真的是要给她一些支持啊，给她一个鼓励，一个赞，一个鼓励，真的绝对不容易，观众朋友，我告诉你，很简单。如果你要知道有多么难受，你现在在你的屏幕前面、你的旁边、你的身边、你的朋友，就算你的老公、你的老婆，你把他的手指拿进来插进你的鼻孔，你就知道那个感受。不要擦一次哦，擦两次，擦三次，擦四次啊！你自己想象一下，为什么要擦这么多次？然后再来告诉我们你的感受是什么。
还没有完哦，还没有完。然后明天写一个报告来告诉我们，你当时被人家擦鼻孔的感受啊。过后先给 YB 看 ，YB 看了过后，我再来问你啊。我问了你过后，我们再找三个人坐在上面，高高法官再问你，你再讲一次啊，你就明白受害者的感受。OK， 好。所以他我是对于他是表现到很坚强了。啊，内心也是非常的坚定，因为你如果有跟踪我们这个案件的进展，他是，被问了很多次了，我也不懂跑了几趟的警察局，而且一次是问差不多两个钟，一次问两个钟，好多次，因为他要面对这个 JIP 的盘问，就是针对这些警察纪律，他又要面对这个刑事部的盘问，就是针对他的这个案件，所以是面对两边的警官，不同的警官的盘问，而且他只有16岁。所以但是我对于他的表现，他表现出的这种镇定呢，我是非常的赞赏嘛。OK， 在这边我就想问一些比较现实的问题，比如16岁少女，她老实说，我们每个人都知道，看戏也懂，律师费不便宜的。啊，在我面前坐着的是我们尊贵的国会上议员，她的收费肯定不便宜。OK， 他也很多人不懂，他是伟大的已故卡巴辛高徒，卡巴辛律师的高徒。OK， 他在西马实习过，所以16岁少女，他如果环境好、家境好，他就不用出来做工了啊。所以他出来做工，他也没有很多钱啊。这样怎么办呢？谁还你律师费？未必。所以啊，我自己我们这个当然我们是义务帮忙他的，也没有收任何的费用啊。这个因为关系到。所谓的公众利益嘛 ，public interest 嘛，这个不是到关系到私人，你欠我钱，我欠你钱，我要把你讨债的话，那个是你私人之间的纠纷嘛，那个不是，这个是涉及到大众的利益，而是整个社会的制度，整个警队的声誉，哦，整个以后的整个这个事件的发展，所以我们就为他仗义执言。在这个不公不义的事件上，我认为我们应该勇往直前。当然，我们可能也会面对压力。也有人说，你不怕啊，这样等等，但是我觉得有些事情总要有人做的 ，OK， 是为了整体的利益。如果你是沉默的一群的话，那个社会是不会进步的，这样他们会更加猖獗，更加霸道，更加不以为然，因为权力执法权在他手上，他又看到人民是沉默的，那更好欺负啊，没有人愿意发声，所以这个是相辅相成的，整个社会必须要有这种。能够仗义直言，所以我鼓励很多人，因为我一个人的力量是有限的，当然很多人在背后也有鼓励我们了，但是可能有些人可以做得更多，那么更多的人参与的时候，他整个警队都会不同了，说到这个舆论的压力，刚才我们有讲到一点了，现在我们再讲回来 YB， 其实你看现在2021年。我们的整个社会的结构完全变不同了。你看我们今天访问，其实我算是比较幸运的，因为我并不是大报社某某某某周报社或者是某某某某地方的那个新闻记者，但是我还是有本事可以访问到我们的尊贵上议员。OK， 通过这个 Internet Facebook Live 在我们自己平台说，有好有不好，没问题啊，没问题，就是我们可以突破这个盲点了。有些东西，可是我发现到，我们讲回今天这个 case 里面，我个人的感觉就是，很像媒体都不大出力，会是因为OK， maybe 我是错的，我会不会是因为媒体出于要保护受害者，因为他未成年？没有，我觉得不会，这个是可能要纠正一下，就是媒体在这一方面是立了很大的功了。媒体立了很大的功，当天下午我跟这个罗丽妍跟许丽根一起我们就有报案之后就有这个在外面就有做一些交代这整个事情，那么到晚上这个事情就已经出来，那么第二天呢是各大报章我觉得都是头条，那么甚至呢我也生平第一次接受这个 Astro Awani 新闻报报刊是吧，新闻报报刊是旧的名字了八点罪责报啊，这是对对的访问，所以也是我第一次，所以还有得到西马的这种网际网络的媒体马来西亚给你等等的帮助，所以是推波逐浪逐是吧就是整个媒体在这里扮演了很大的推动力，要不然有一些案件你没有媒体的推动的话你引起不了关注所以这些警官他也是会看的
而且包括跟他内政部，我相信都会关注。所以这件事情我相信我们的全国总警长他本身是非常的愤怒，所以导致他下令必须 彻底的调查，那么才会成立这是一个 special task force 啊，获得的这个古晋总部，就是沙拉越总部的警官来亲自作证。所以这个案件是由总警长哈亲自下令成立了一个 special task他来调查这件事情。所以 YB 刚才有说到，在这件事情开头这个曝光那个过程当中，有非常感谢一些媒体，他们是有出了很大的力帮忙把这件事情 review 出去，让很多人都知道，制造了一个很好的那个 impact， 是这样吗？对对，而且可能是这件事情真的是让人不可思议了，很多人到现在还不太相信。但是我本身在1月12号接到这些家属的电话的时候，我也愣了一下子，我根本回不过神来，怎么可能在警局发生强奸案？所以为什么这个案件会引起一些关注？当然，我们有把这讯息发出去了，就是希望可以有这个作用。好，这样接下来这个案件第一次过地庭的时候啊，就是在一月多少号？我看回我的资料，就是过地庭。啊，一月十六号的时候，一月十六号是他包案，就是在二月九号上地庭的时候，这一个嫌犯他就不认罪。好，说接下来 YB 希望这一个审讯，在这个审讯过程就进入审讯可能会用一年两年，很难说。所以 YB 希望在这个媒体或者是我们公众，我们的听众朋友可以一起来做一些什么东西，起到这个正面的帮助，或者是我们可以做一些什么东西。我们除了每天讲，每天骂。没有，当然如果进入审讯的话，我们有一些操守要遵从啊，因为我们不可以 touch on the merits of the case， 就是内情我们是不可以 touch on， 因为我们以法律是所谓的公正的嘛，它必须保护到被告者的利益、受害者的利益，所以就让法庭去let the law take its course 啦，就是让他去跑他的程序。所以呢，如果要评论到里面的内情呢，是比较不鼓励的，而且会造成我们叫藐视法庭。OK， 但是你们可以关注啊，可以关心他的进展等等。其实很多公众不知道，其实法庭当然很多人不喜欢去法庭啊，但是不像我啊，我从小就在法庭了，我从中学我就去法庭听审了。所以很多那个当时呢，翻译官都看到我啊，小小以为我是这个犯人的孩子还是谁，就给他好奇，所以我就跟他们交朋友。所以其实我们是可以去听审的。然后如果一个案件，因为是 open court， 除了儿童法庭儿童法庭为了保护儿童不可以。像这个未成年，你们可以去听审，他本身算是未成年少女，因为他受害者未成年，这个少女。所以他算是 open court 吗？他这个少年是 open court 啊，少年是 youthful offender， 他19岁嘛。讲到这个少年但是我们可以清偿啊，如果这个受害者出庭供证的时候可能是不可以引起公众。但是一般的案件比如说这个毒品案谋杀案或者是一些推事情的小小的案件其实公众人士是可以出庭的，可以去听的。我可以这样子做这一个假设吗 ？YB， 你刚才这样讲的意思就是我们民众除了可以 follow 更多的这一个案件的进展，说 follow 的方式当然是可以 follow 你的 Facebook， 可以 follow 报章的报道，我们也可以亲自到法庭去听审。可以啊，不过我觉得很多人是不喜欢去啦，可能法庭嘛，对，但是我觉得这个不是没什么的，这只是要增加一个知识嘛。这一边其实这个可能涉及更多的一个专业知识，就要等 YB 来跟我们解答一下。就是我本身我就很 confused， 像 YB 刚才有说到，因为鉴于这一个案情的那一个在审讯当中这一个保密的那一个有关系到任何的案情的原理，我们就不可以拿出来谈。对，这样我们要怎么样保持住那一个高度的关注呢？因为我觉得这两方面是很难拿捏的。你如果报章不报道，你没有人讲这件事情，慢慢沉下来，这样可能我用一个比较黑暗的想法啦，我觉得可能警方就可以做 whatever， 没有人看见吗？随便哦，革职或者是
所以为什么我说受害者本身如果他有派旁听律师，旁听律师就有一个非常吃重的角色，或者受害者本身要有一点点的法律的常识，因为很多的案件曾经发生过，就是每次开庭的时候我们叫原告吧，原告人要比加拉的时候，原告人没有来啊。其实原告人应该是报案人啊，complainant 到他的 complainant 到他的原因可能是警察没有通知他，或者他之前来了几次都被斩言，所以所以如果没有通知原告人不来，你就没有意思要诉讼了嘛，所以这个案件就会被撤销，所以其实是会发生这种事情的。所以为什么我说受害者本身第一要经常跟你的副检察师保持联系，要问段 case I bila bila bicara bila tarik next day 是什么时候要跟他问，但是当然最好是你如果要更大的保障，你就委派一个律师作为旁听咯，每一个受害者都有权利委派律师作为旁听，那么我们作为律师我们就会监督 OK 下一堂是什么时候，那你一定要来哦，因为你很重要嘛，你 complainant 不来你这个案件就你没有兴趣跑这个案件了嘛，你之前投报的现在我们提控了你都不来作证，所以监中可能会出现这种是叫假释哦，有些案件就这样子假释了撤销了所以为什么基本的常识我觉得我个人曾经有提议过是在我们的中学的 syllabus， 我不懂现在的中学 syllabus 了，我已经离开学校20年了一转眼就离开20年了，我们没有读到这些的知识不是没有几个人懂，我不懂所以被扣留的权益买卖要签什么东西其实我觉得这个要放在我们中学的这个课纲要里面，让我们至少掌握基本的常识其实我在想，像警方每天给人家骂，现在尤其是近这两三个礼拜roadblock 女生看到又怕要衣服要拉一下不再是男生怕而已，以前男生是要荷包按一下现在女生看到也怕进扣留所更不用讲，怕重打，现在还要怕强奸，怕被打死，种种的这种东西。其实警方为什么从来都没有想过像 YB 讲这样要教育一下他们的呢？你就跟犯人讲一下你可以做什么或者是跟警察本身不用读书了，警察是要读书的可能比较有些比较野蛮还是什么啦，但是这个关系到整个部队里面的根深蒂固的坏文化，或者关系到本身的个人的性格跟修养了，因为一旦一个人有权力之后呢，而且他整个团队都是这样的话，他显得比较霸道。那为什么我说他们是有来生的 gangster 或者是就是勾结他们这一帮人同流合污所以这个是整个部队的一个负面的这个形象。所以为什么所以人民才要发声，一定要纠正他们嘛所以为什么我们讲纪律很重要，要去投报如果你面对到不公不义的对待，你要去投报。我本身就曾经投报过，如果这个警官这个案件报了，他又不跟你拿 statement， 又不跟你好好的彻查，又没有跟你报告这个调查进展，其实在法律底下 after 4 weeks you lost a report， 你可以写信去要求他告诉你你的案件查到怎样了，但是很多人可能不知道他必须告诉你，因为在法律底下他 after 4 weeks 他必须跟你说 OK masih di siasa 或者sudah di duduk， 所以而且我认为相辅相成OK 所以这个是要一同的进化，我们才能够打造出所谓的一流的警队，当然里面也有好的有素质的有涵养的那我们希望呢这些慢慢的这些坏苹果呢能够是被删除了。像这些坏苹果，像刚才 YB 这样讲，我又开始学到更多东西，理清到一些东西。意思就是说，其实如果我们受到不公平的对待，或者是不应该发生的事情，在警察对待我们的态度之上，我们也是可以 lodge 一个 report 去，我们可以去投诉 GIPS GIPS 的成立现在比较完美化了，以前是很小的一个单位吧，大的 deep。现在他有非常高级的警官，他也的整个组织比较完善，所以他的工作是接受你们对于警方不友善的态度投诉所以你应该争取应该要投报，他会给你拿 statement， 你要报警
还是不是很押韵呢？怎么说呢？会不会我现在去投报了，然后前面跟我、这个、OK lost report 了，可能我们的一些偏见呢、啊？过后等下我们美里发生，其实美里发生过很多啊，轰动 Malaysia number one 的 case， 有议员助理会被射死，那你懂？对吗？啊，你们观众朋友忘记了，我没有忘记。OK， 有议员助理被射死啊，有人在扣留所可以被侵犯、被强奸，这样像今天我访问你 YB， 可能我问到我一直在我差点想要讲出口，我一直在骂警察。OK， 可以这样我会被威胁的嘛？可以鞭策嘛？所以很多人就怕啊，是不敢跟当局交涉啊，哦，萎缩啊，嗯。啊，所以这个就造成他们越来越糟糕啊，每况愈下嘛。所以这个，所以我说我们必须勇敢的去怎样的去对待。我有时候面对一些人来讲 ，OK， 但是我跑前面的时候，他跑，我转身他不见了，真的是有这样的人了。但是你今天看回我是帮了很多人，自己可能也说很警察很不喜欢我，但是我没有变，我是为了公益的事情，我是对事不对人。我们做事情最重要是对事不对人，我们也不可能让每一个人都满意你，哦，但是我们是针对事情而做。那你要讲我今天我做了这么久，我可能得罪了很多警察，但是我是对事不对人啊。你如果本身没有做的话，你也不怕被投报嘛。嗯，所以我相信社会要有一个正确的啊，价值观跟思考，啊，这样子才能够进步，啊，不然我们有偏见，所以你刚才讲的，如果去报这个 GIPS 啊，会不会等一下又没有？但是你根本不做就根本没有啊，你有做就根本还有成分呢，啊，你有做就根本还有成分，所以你要 press 到底啊，你做就是 press 到底，你的file收集起来，好好一步一步做，他们也奈何不了你的，他肯定要肯定要交代的。我其实有朋友告诉过我，他们有给过我一些 tips 啦，啊，台湾话讲的 pitfall 就是有一些小技巧。他说你要去 complain 警察可以，你找 YB 哦，因为有出名的人在挡着啊。他说你要一层层参与哦，要跳停下，我们做到，只要我转身他就跑了。曾经真的是有发生过，他被打有受伤，但是我说，哎，你去报警啊，我们可以针对警察去，但是他就说起来了，所以这个是很遗憾的。在其实 OK， 我们看回来今天这个少女啊，她的案件，YB， 我们我不懂这个应该问还是怎么说不应该问，就是接下来这个少女她一年两年 YB 刚才有说了她的那个case 你是不会跟她收任何的那个律师费或者是咨询顾问费，但是其实不只是这样子而已哦，他本身应该是还有很多 commitment， 他不可以随便乱跑啦，因为他要随时 get ready， 随时 stand by， 要上庭，要被问话啦，要咨询啦，他的生活多多少少一定会被打扰， I mean 会有很多的这个disruption。说他的那个经济来源和心理状况，他还要每天被人家问他，你被人家挖鼻子爽吗？啊，然后这种问题，其实，在你们的团队 YB， 你和罗丽妍律师和你们的整个团队里面，有一些怎么样比较实质的这个帮助可以帮助到他？不是说比较实质，当然是实质的帮助了。但目前为止应该他本身生活方面都不是没有问题了，他还是跟他父母亲在一起，或者帮忙他父母亲，或者目前可能他也在休养当中了， OK， 那么如果他有什么需要的话，他应该也会告诉我们了，那么我们看一下要怎么样帮助他。像我们在 YB 这一方面，或者是政府，或者是这一个AG Chamber 那一方面，其实有对这一些受害强奸的这个受害者提供任何的那些像辅导啊，福利部都有。福利部对，福利部他是一定要参与整个辅导呢，还是他们有一些 program 啊？像今天他的这个 online game 这个 gaming， 他是被 charge 这个网络赌博嘛？今天刚好今天早上11:30下判，他认罪。那么我们就有这个福利官员来，就写一份报告，所以所以就判首刑啊，没有真正下判了，就是首刑罢了，在两年里面要去报道，要去福利部报道，然后在这期间呢，要参与福利部所有的一些好的活动，那么他们会监督他，
所以这些都是一个帮助了、嗯、所以很多人可能不懂，其实都有一些的帮助，但是我们不要有先有偏见了。其实当然政府部门也有蛮多一些的 program 了，但是我们自己必须知道，像那个续读啊、嗯、其实我们有 AADK 嘛，你可以去求助的，所以这些这一方面的援助都会有、嗯、都可以做到。像OK 接下来这个 case 哈已经发生了，说很多人知道在梅里的警察局之前可能门没有 lock 啊， CCTV 还没有弄好，说其实我们现在怎么确定这种东西已经被 make it right 了呢？外宾就是说他到底门锁起来了没有，今天或者是等下 after 我们 live 我们可以去 knock knock hello who's there， 到底有没有关门，可以说我们怎么样 make sure 他其实已经好了吗？当然很多人我相信是好了很多啦、嗯、因为之后我们都有经过那边了、嗯啊、其实我们严密了，可以去 inspection 的吗？我们没有这个权利了、哦啊、他就是 他的地方嘛、嗯、所以这个是制度的问题，我们交托给他，他去执行这个任务，所以必须从上而下，从下而上的一个整个的制度必须完善，然后必须去遵守。他可能有一些指南，但是一些警官不遵守、啊、一些警员不遵守啊，就造就成今天这所谓的悲剧啊，活生生的在警局上演。他可能有，他肯定有指南的嘛，你一定要在里面，你的锁匙不可以乱放。嗯，但是他就是这个执勤的警员失职啊、疏忽啊，导致这个事情的发生。像这一些男生惯犯、啊、他可能就一直偷东西，当中当然是牵涉了这个男惯犯，他会成为惯犯，本身家庭一定有问题，有背景也一定有问题，啊，所以这个问题应该不只是他一个人，他不可能只是在梅里，甚至在其他地方了、啊、哈，不可能只有一个这样的问题少年，啊，所以接下来还会有很多像这样的人，所以我们。不能 make sure 一些什么东西，就是这个问题会发生，还会再继续发生，不会发生，我们就只能，希望他已经在对的方向跑着了，可以这样讲吗？所以很多时候我认为法庭的下判啊等等啊，都必须朝向 rehabilitative、嗯、就是改造，尤其是年轻的嫌犯，要不然我们经常去法庭，我们就看到同样的面孔。同样 的面孔，同样的人出席，就是一直就在重复，因为他被关去，他可能变本加厉，他根本没有改造，所以为什么我们这个整个系统必须要有以这个改造为主轴，让他真的能够改革，洗心革面，改过自新，要不然这个是一个重复，他可能越变越厉害，所以而且可能一些社会上的毒品啊等等啊也非常的猖獗，也导致到这社会的问题的不断的这个上演，会导致我们的治安出现问题，所以在这一方面我相信必须从这里下手，就是以改造为主啊，要不然你送他进去他不时不时又出来、嗯、对又是在重复啊，嗯，那么你出来社会人士对他有偏见，又不能找工作，所以你要给他出来，你要确保他，要监督他，哎，你接下来要做什么，你现在去哪里，可能他找不到工，因为他有这个背景，所以之前为什么我们有在我们执政的时候有做一个 program， 就是任何的企业如果去雇用这些曾经坐过牢的人呢，有一些津贴，有一些税收上的折扣，就是要鼓励这些人重新回到社会的怀抱、嗯、那么社会也不要用异样的眼光看待他们，让他们重新过活，当然也有改造的了，但是如果是重复的话，这些甚至是要关注，要不然你就成为朋友了，每天进出啊，但是其实他们是有这些档案的，那必须受到监督，我们是有庞大的政府资源，我们的公务员体系是全世界最臃肿的，但是为什么我们不能够好好的去确保他们不要再行差大错，那么真正的改过自新。好，这样在这一个 case， 其实我还有一个可能是很简单的问题，但是就是不明白。然后因为我一看到一发现这个问题，从YB 那边 review 出来哈，这个 case 我就发现一个东西，就是看女受害者是少年，16岁，无可否认，当然是少年啊。男惯犯男嫌疑犯，对，19岁也是少年，少年嗯，说、so,。
我们的少年的定义在马来西亚我国法律其实是多少岁？ I mean, 我以为18岁以上就不再是少年了，在那个男嫌疑犯，不是这样。我们叫超就是儿童，儿童就是16、18之间，16、18以下了。啊，儿童叫超。那么少年犯我们叫 youthful offender 啦， youthful offender 是18到21，在法律的定义底下。嗯。所以他19岁，所以那天如果他认罪下判的话，他必须要有这个福利部给他一个申诉报告。嗯。因为他是被归纳为 youthful offender， 就是少年犯，21岁以下，18到21，那么18以下是叫 child， child 是儿童。所以像这一个少年嫌疑犯19岁这一个惯犯本身已经 carry 很多 case， 之前已经应该是吧，对，所以我看报章写的啊，不管我是啊，他报章写的惯犯，意思就是他可能犯过很多偷窃啊 whatever 啊任何东西，犯了很多很多错误，接下来再多一个 case 强奸案，像这一些这样子，这个我们就讲这个人接下来啊，他因为他19岁吧，是少年啊，所以他还是一样会倒回去，跟其他不是 sorry 不可以用倒回去，他还是如果他被定罪，他还是会和其他所有成年人一样送到去监狱，还是送去感化院。他可以去感化院的，所以他的判刑也可能不至于太严重，如果他罪名成立的话，因为他毕竟还是 youthful offender， 他不会去到 maximum 嘛，他不会去到最高的刑罚。但有时候你们看强奸案是打了20鞭了，坐了20年、30年了，啊，但是对于 youthful offender 法庭，他有他的一套的做法，因为他毕竟是少年犯，所以可能会从轻发落或者等等之类，啊，但是当然这是取决于法官了，但是他还有权利上诉的，就算他今天罪名成立，他也可以上诉到高等法庭，嗯，他再不满意，他可以上诉到上诉庭。所以在这整个审讯到他上诉的这个过程，他是自由的，他是不会被扣留的。他那天已经被担保出来了，因为在376底下一个人是可以担保的。嗯 ，OK， 所以很多人不知道，很多人或者不知道还是不太了解，我要大概讲一下，就是很多的刑事案件为什么说，哎，那个人偷我东西，这都是三天后、5天后他就出来在街上跑了，到底，其实他可能是已经被控告了。但是他是保外候审，候审的是等待审讯，保外候审，所以那一天他是以我不知道多少钱，那一个担保人的条件，他们可以附带条件，然后每一个礼拜或者两个礼拜他要去报到一次，去警局报到，所以这些是担保的条件，他保外候审，因为我们不能够 hold 这么多罪犯在一起嘛，但是也有不能够担保的，就是 39B 毒品案murder 302绑架，这些严重的或者枪械、啊，这些是不可以被担保的，啊，其他一般的这些刑事罪呢都可以被保外候审，所以你会看到为什么，哎，这个人明明有 case 在身，为什么他还可以做工，因为他的 case 可能拖上1-2年嘛，所以他是就是在某包括贪污了哈，所以你看很多人讲，哎，这么垃圾还在外面呢，还可以做 boss 姑，就是他是保外候审啊，他还没有被判罪啊，他每次有去来法庭就好了，他不要 don't run away， don't run the bell， 就是有条件的，不要潜逃啊，不可以走，不可以出国啊。如果你一走，当然是抓你进去了，就是扣留这里啊，一直被掐到审讯完毕，啊，这个是条件，因为保外候审的用意就是确保你出庭罢了，一般上都会被批准了，除了谋杀、绑架、毒品案等等，啊。看回今天哈，我们再来看回今天的这一个案件，可能怕扯太远了，再给我们观众朋友再讲一下，也顺便要问 YB 一下啊，就是你看这个案件震惊全国的少女被扣留所，在扣留所被性侵这一案呢、啊，这个案件第一个事情，给第一个匪夷所思的地方就是男扣留犯他有锁匙，啊，他可以走来走去 ，CCTV 他有 function， 但是没有录。Okay. 第二个呢，就是本来不应该被单独扣留的一个少女被扣留了，在这个扣留所被扣留，没有人陪同跟这个其他成年嫌犯一起，成年嫌犯其实他是照儿童法律他是要分开的啊，他有特别的安排，说他没有被分开，像刚才 YB 也讲到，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他被抓的时候也没有他家属没有备货的通知，没有备货的通知，也没有备货的通知，所以因为这几个问题
发生了这个很令人愤怒、很令人伤心的事件，就是他被强奸了。然后从中我们又发现到可能有牵涉到警员贪污滥权啊。OK， 所以这种种问题，今天 YB 拿这个 case， 我们用简单点来讲，白话讲，拿了这个 case 啊，你 follow 这个 case， 你认为哪一样东西是最应该最应该被 focus 接下来啊，最应该被注重的地方，就是怎么样我们应该是比较 concern， 比较 concern 的就是这个滥权啊，疏忽职权的警察应该受到惩罚啊，还是这一个男扣留犯应该受到最严厉的这一个监禁啊，应该打 I mean 坐监了20年，打20鞭打满鞭是，还是警员应该受到最严厉的处罚比较重要？我觉得追根究底呢，那个警方在这件事件上是责无旁贷的。OK， 他们的就是让这个少女不暴露在风险当中。嗯，原本这个是最安全的地方了，所以你刚才说这个全马来西亚可能是第一种，我相信。其实大马皇家警察的历史是百多年了哈，比马来西亚这个国家还久哈。嗯啊，在英国时代都有这个大马皇家警察，是超过百年的历史了。在全世界也可能是少数的几种啊，会在警局上演，所以这个是非常的羞辱的。可能我昨天才跟你来讲，可能会成为这个警官的学院里面的一个教材，全世界的一个教材，来作为一个题材。那么预防接下来发生的事情，告诉他们改天你们去看 lock up 转 lock up 房的时候不要睡觉。所以这个 lock up 改革是迫切的，曾经都已经被提及过了 lock up 的改革。OK， 所以这一方面我觉得必须关注。那么保障扣留所，因为每一个人都有可能被逮捕的风险。今天在路上，警察的权力是蛮大的。OK， 那么他可以说怀疑。你某某人涉及收买劫赃，他要去你家搜查，搜查不到的话就扣留你，所以你都分分钟暴露在风险当中啊。嗯，今天你可能不被抢就被击奸了，或者是被行刺啊，被暴打，因为他是门都没上锁嘛。所以为什么？所以这件事情大家要出来，所以这个整个扣留犯的这个权益必须获得尊重，因为我说过了。你只是涉嫌罢了，定不定罪由法庭说的，所以大家必须一视同仁，法律是平等的。OK， 更何况可能有出现清白的人被扣留在里面，所以我们不可以说一旦被扣留，我就犯法了，我就死了。其实如果你是清白的，你更要理直气壮，不要害怕啊，这个很重要啊，所以啊这一点必须受到关注。我相信这件事情过后，整个马来西亚的 lock up 应该会改革，而且根据我的资料呢。其实我们的景区主任也好，我们的这个巴拉的头也好，他们必须巡视的每一天，他必须巡视这个牢房，确保 OK， 可能他有一个布置啊什么，必须做到的。那是他的工作，他必须做到的。所以今天这个事情会暴露出来，可能里面发生了零零总总的事情都没有被暴露出来，也说不定，所以非常的黑暗。所以我们要 CCTV 吗？其实我觉得 CCTV 是好的。嗯，如果我是警察，我无人欢迎，那有不错措施啊，但是里面可能有一些不法的勾当啊，可能他们不要被拍摄呢，我们不知道，所以为什么不能够透明化处理啊？这个是整个警队的整个的价值观，整个社会不应该纵容啊。所以讲到这个 CCTV YB， 其实我们目前为止，我们真的是没有任何办法，我们不能去，我们不能求证，我们也 justify 不到到底那个 CCTV 是好是坏。没有办法，就只能等这一个GIPS 去调查他们那个 report， 如果他们有被检控或者是被AG Chamber 被检控的话，我们才能知道到底这一个有没有篡改啦，有没有去篡改，对，有没有被篡改啊，到底是被销毁啊，还是怎么样。所以这个要 forensic 的，这要科学见证才能够查出来的，因为你电脑如果你有 login， 你有改过有 delete 过，他们这个科学见证你看它可以复原的。所以这个，所以为什么我要求 forensic investigation to be carried out on the devices？ 可是这样久了哦，没有啊，但是一步一步来了，我已经成功，就是说我已经等了3个礼拜，终于那两个警察是真的有被提控了，那么我们接下来我们看怎么样。那么最近又有11名警官，那么我还会追究这个事情，还是会严密的监督他的整个的进展。所以 OK。
哦，大概时间来到一个小时多，我们也用了花了外币一个小时多。不会，很高兴，很高兴。我们还是要总结一下哈、外币希望在接下来啦啊，在这个案件，我们美里的人民啊，我们观众朋友啊，大家现在看到这个节目或将来看到这个节目，甚至在西马的朋友们，你外币希望我们可以怎么做？来令到你在这个案件有更多的这个帮助，或者是我们可以做一些什么东西，不要说令到你在这个案件有助力，或者是我们可以做一些什么东西令到将来在整个事件警方的改革方面能更有所进展，做一些有用的东西呢？你是叫我总结了是吗？啊，对。我觉得今天非常开心啊，谢谢 Alan Xia 你的邀请 ，OK， 谢谢，也是滔滔不绝啊，口才也是很好一流。那么这个平台呢，我最值得我开心的是，因为我是对事不对人的，这不是我个人的东西，所以我今天最开心的一点就是可以把一些的法律的经验呢、分享一下给我们的这个听众也好，观众也好，让他们至少有一些掌握。所以这个是每一天的，所以我每次通过新闻也好，我都是在灌输这些的知识 ，pass on the knowledge 啊，让他们能够，因为我不能够随时随地都在你身旁嘛，你可能我联络不到我啊，或者什么在别的地方发生啊，所以这个很重要，自己的知识。那么在这件事情上，当然我们也受到很大的鼓舞啦，几乎都是张玉那么鼓励支持我们，那个我也表达对大家就是鼓励我们表达感谢。那么我们也会继续的鞭策继续就是监督这个案件的整个进展。但是当然很多人也会说，哎，你是否有压力？当然我们做当然是会有一些压力，因为毕竟你是针对整个庞大的警队 ，OK，那么里面有错综复杂的这些利益的关系等等。但是我们既然选择了做这个社会的工作，你就必须义无反顾，勇往直前的去完成它，所以希望大家继续鼓励受害者，继续鼓励他的家人，因为他们毕竟也不容易，也受到很大的压力，甚至今天趁着节目，他们找了我们之后，报了警之后，也面对一些压力，曾经想放弃的，曾经想放弃，那么我就问为什么说有一些干预等等，但是之后呢，就平静了，那么我们就了解了之后，就鼓励他们，给他们精神上的鼓励，所以这些都会发生的。所以毕竟他们是平常人嘛，他要针对整个的警队哦，整个的执法单位，这个权力是盘无眼佛界的，他们的权力是很大的所以这一点呢，我希望社会大众能够以同理心又有正义感来看待这个事情。就是说我们可以做的少一些酸民啊，你netizen的那些酸言然后多一些关注这个 case。如果再有看到这个接下来有任何的那个审讯 ，YB 都会在个人的面子书发布我们都会通知，就是资讯了，但是内情方面我们是不允许公开，就是说这个比乔达到底是第真人讲了什么什么，就是可能是不方便公开，因为影响到整个审讯，也会影响到被告人的利益我们也必须尊重，但是整个的情况我们可以公开因为这个是 open court。这个报章也会报道，那我本身也会尽量的去通知让大家继续的关注这样在警察那一方面YB， 警察那一方面就是我们现在看到警察有很多问题警队不是扣留所而已，就是可能警察的 contractor 也有问题 CCTV， 这样我们可以做什么？接下来就是 share 多一些那些警察不好的 post 还是就是报多一点案complain 多一些警察，这样有用吗？如果你单单只能这样子表面工作是应该是无济于事那么如果你真的是发生遭遇了一些不愉快的经验在报案之中警察怠慢，工作效率毫无工作效率可言，那么你其实可以投诉，让他们有改进，让他们不自满所以这些都渐渐的让他们受到监督好，我其实有几个 information 在我们节目结束之前要跟观众朋友来再 review 一下很重要，我觉得很多人可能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知识，但是很多人真的不懂，就是警察要求你配合去扣留所，你有权利通知家人或通知律师，在第一时间最短的时间通知家人通知律师
啊，然后呢，如果啊在审讯的过程、配合调查的过程啊，你受到不公平的对待，嗯、你也可以去这一个申诉 JIPS 申诉啊，或者你在法庭可以讲出来了哦，因为他就带你去被带去带去申请扣留嘛，哦，他就会跟那个调查官就会跟法庭法官讲啊，我要扣留他四天，因为他涉及这个案件，嗯，啊。他讲完之后，可以投诉，因为法庭是公开公正的，法官是站在中间的。你有什么投诉，你要跟法官讲，要不然他不知道。当然有些好的这个推事他会问嘛，他会主动的问。但是有些人还是害怕，你知道吗？因为等一下我要进去面对他们了。但是没有变啊，你要勇敢啊，啊，你要讲出来。我曾经做过一个案子，是我自己的客户，我问他你有事情吗？有被打吗？哇，没有没有，很好啊 ，OK。这是在法庭里面、啊、法庭的范围，他不敢讲吗？因为法庭那边还有牢房吗、嗯、所以那天就申请好像是不被批准、啊、他就出来了，现在我们就帮他去安排他出来，他出来了讲哎，我受伤啊，所以他出来了才敢讲，离开了那个地点才敢讲、啊、所以我就带他去验伤，所以这个是发生过的，他甚至连律师他都不敢讲，因为他在那一种环境、嗯、所以这个可以解释为什么该少女很多人问为什么在扣留所里面这个厕所里面他没有呐喊、嗯、求救，你要知道那个是一个不同的环境，很恐怖很害怕的环境、啊、你不能够用一般的环境来去判断，那个是一个 institution、嗯啊、guarded、啊、黑暗的铁窗的，所以他就在铁窗里面跟我讲没有事，所以我就也没跟法庭讲，他很好啊，他但是出来之后一下子他就跟我讲，我很痛，身体很痛啊，所以这很重要。哦，再趁着这个机会哈、啊，再给观众朋友再讲一下哈、啊，当你们身边有朋友、亲戚、任何人都好，自己孩子、自己长辈、自己父母真的有问题发生的时候，先不要去审批他们啊，不要去审阅他们，不要去 judge 他。啊，给个机会让他讲一下，看他发生什么事情，好、哦，才来想个办法去帮助他，好、嗯哦。然后同时间也再呼吁一下，如果有看到这个节目的观众朋友们，如果你们真的是有问题想 call for help 啊，你又不敢讲出来、嗯、啊，你可以在我们节目下方留言，你要找YB 或者是你有问题，你找我没有用，我帮不到你啊，你去找他，你可以留言，或者是可以去 YB 的那一个 Facebook page， 或者是他的这个服务中心，他的律师楼啊，去找他帮助也可以，都没有问题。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很多人都咨询我，用 WhatsApp 打电话，我都可以给予他们一个 advice 啦。任何问题啊，你们不方便讲，不敢讲。啊、okay, 都可以，欢迎大家多多指教，多多指教，谢谢。好，谢谢啊，谢谢你们，今天节目来到尾声，非常谢谢我们的上议员林时坚律师 YB Lin 啊，在年初六今天啊来到这里麦 talk 和我们 share 了1小时24分钟。其实我告诉你，分享了啊，对，最后给我号令一下哈、啊，我其实很厉害，为什么我选今天来访问 YB 呢？因为今天年初六，送穷鬼啊，我可以骂人。六六大顺吗？特地今天啊，对，选择今天年初六来骂人啊，也骂警察 ，OK， 骂完了，所以今天一定忘的，没事，今天可以骂人的。好 ，OK， 祝大家牛年行好运，好，谢谢，拜。大部分的人都生活在越来越把自己困在自己的死胡同，生活在自己的一片自己的空间，很少有那一个交流。 My Talk 这一个时事清谈节目呢，我们希望能有来自于不同年龄、不同种族、不同阶层，甚至不同领域，不管你有钱没有钱，不管你会讲话不会讲话，我们都希望借着这一个相对于公开、自由、百花齐放的平台，来让你有机会去把你的要讲的话去说给大家听。My Talk 美里时事无所不是，每个星期三晚上8点，约定你哦。